每次咳嗽感冒就一定要看中医还是看西医先呢？很多人都不知道。其实两种都可以，西医见效快，适合急症、发烧、喉咙肿痛；中医从体质出发，调和气血，去风寒，防止反复。像风寒咳嗽感冒、怕冷、易流清涕、风热咳嗽喉咙痛、黄痰比较多，中医会从体质分型治疗，不是一味止咳，而是让身体恢复平衡。急症时，也就是病情比较紧急的时候，记得要看西医。如果是久病或者是反复咳嗽不会好，那就来找我们中医，透过体质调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更好的帮你治疗，懂得结合，这样你的病情就不容易反复再发作咯。